由于您的童年去世，我就让他死活找不到我，我就到哪儿了？到一个悬崖边上，然后呢，就是因为悬崖嘛，这一面悬崖嘛，我就掉在悬崖里边，然后他们看不到我嘛。我比较怕死，我也不是一个爱作死的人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小时候我们玩了一个游戏叫长毛无暇，我扒在悬崖上那个，你们好像今天我看都看到了是吧？扒在悬崖上那个跟人躲猫猫去了，差点没死了。小嘛，那个时候比较就捉迷藏嘛啊，那个时候比较小，然后呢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小的时候呢，我们那个地方叫长毛无暇啊，长毛无暇就是我们丹东话啊，但是翻译成普通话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藏猫五虾啊，我们叫藏猫无暇啊，就是我们那个口音。藏猫就是把猫藏起来那个藏猫啊，捂虾呢就是捂住瞎子，就把瞎子捂住了，就好像就是让它看不到，然后把猫藏起来，其实就是躲猫猫啊。你们说的那个躲猫猫，还有叫捉迷藏的啊。一说捉迷藏，好像就感觉台湾那边的，我不知道啊。偶像剧的我们叫捉迷藏啊，哎，这好像广东话，就是我想说那个。所以那个小时候也不懂嘛，小时候他们就为了赢嘛。那个时候宁哥就从小就有个好胜的心，我就做什么事我都希望赢，我都希望我是成功的。然后呢，我就让他死活找不到我，我就到哪儿了？到一个悬崖边上，然后呢，就是因为悬崖嘛，这一面悬崖嘛，我就掉在悬崖里边，然后他们看不到我嘛。那个所谓悬崖，其实那个时候对于我来说是悬崖。但现在呢，其实也没什么悬崖，就2、3层楼那么高吧，啊，那么一个墙，一堵墙，然后呢，我把手扒在墙边上，然后脚底下踩在一个墙顶上有个小口，我也不知道是排水还是干嘛的，就在那扒的，时间短行，1、2分钟可以，将近8分钟没找到我实在坚持不住了。因为他也不找到我也不能上去啊。然后呢，后来人就说那个刘宇宁出来吧，我们都算赢了，你出来吧，别藏了。这个时候我已经上不去了，啊，这时候我已经上不去了，因为已经完全没有劲儿了。你想想，一个小孩啊，在那个墙边扒了10多分钟，啊，那个时候我就喊救命了。那个时候不会英文嘛，要不会英文就喊 help， 他们也不懂啊，就救命啊，快去救我啊，就是喊。等他们来的时候，他们在哪了，到处找我。但找完之后呢，也找不到我啊，也很难找。然后后来我就听啊，我就掉下去了。下面是一片菜地啊，种了大白菜啊，然后呢，刚浇的大粪。因为我们东北那边，尤其我们家那边都是菜地什么的，刚浇大粪，直接掉大白菜地里去了。啊，挺感谢那些那一团白菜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没受伤嘛，很柔软，黏黏糊糊的啊，反正就是掉下去之后。然后呢，自从那以后呢，我就作死的事儿我基本都不做了啊。有些怕死啊，因为现在小孩离不开手机，不像我们小时候，咱们小时候玩啥呀？打溜溜蛋儿啊，上邻居家那个菜地里偷玉米去。我跟你们讲了，我小时候嘛，上那个我们去那个邻居家，一到菜地，我们班就去偷玉米啊。第二天早晨那个，现在咱们跟我干活那个小张哥就给我反映说，我家菜地里玉米又丢了。你家菜地啊？啊，就都这种，小时候我们都玩这个啊。小时候我们都就到那个田里去挖那个土豆。妈妈，我要吃烤山药，大块的，2块够吗？够了，妈妈，谢谢妈妈，妈妈真好。啊，对吧？就是这个啊，都小时候都去那个地里挖土豆啊，挖完土豆之后呢，那个时候是真的是家里比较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跟我一样的啊，
小时候确实家里也不是特别条件特别好，然后呢去地里挖土豆，挖完土豆呢，那个时候我们丹东特别有名的是什么呢？就是烧烤嘛，烧烤。然后呢到地里挖土豆，然后回家洗，洗完之后呢用菜刀给切片儿。那时候特别小，大家上小学的时候，菜刀切片儿。上山呢拿树枝子给那个土豆片穿起来，然后再拿树枝子点火去烤。烤这个土豆片，假装它是那个，我在家还撒点盐呢，啊，在家撒点盐，然后去烤那个土豆片，假装呢就吃烧烤。那玩意儿能吃吗？那玩意儿，你想想，弄一堆草，弄一堆树枝啊，然后那个草一熏，那个烤那个正常都黑了，里边还没熟呢，然后就当时也吃嘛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玩的都是这种的。那个时候我们已经团建了，已经。你想想，那个时候才多大就已经团建了啊，还是比较超前的。其实那个时候玩这东西啊，那个时候我觉得我小的时候还吃过那个叫做蚂蚱那个腿儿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们小时候都吃那个螳螂还有蚂蚱，那个有些蚂蚱腿特别肥，然后我还比赛呢，谁敢吃这个蚂蚱腿儿？谁敢吃？当时也没烤，当时也有时候妈呀，怎么？那你是没有我们那个时期的童年。它是什么呢？它是用打火机，我们那个蚂蚱腿一掰下来之后，拿打火机一烤，它那个肉直接从里边爆出来，就有点像咱们现在吃的那个，就是那个烤肠啊，烤肠给烤爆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往外冒油，那种的，就是已经那个时候我们就吃那个东西，当然也不是天天吃啊，一年吃一回吧。反正我就吃过一回，当时我小时候就吃那个吃死了嘛，啊。所以朋友不建议大家吃啊，然后呢，就把那个蚂蚱腿一烤，那个肉爆出来特别香，一闻其实就是很香的味道，就吃了。那小时候就玩这些东西，现在小孩玩什么？全都一麻水手机、iPad， 对吧？对吧？现在小孩玩的都是手机，要不玩手机，要不 iPad。很多朋友小孩爱玩王者，有时爱玩吃鸡。我觉得这个还是大人应该管一下。你有孩子的话，你那个什么，你偶尔要控制一下，不能让他一直玩，对吧？确实香，是不是好吃是吧？大块的2块够吗？哦，你要吃吗？大块的2个大腿够吗？啊，所以呢，还是得制止一下。那但是小孩就想玩手机怎么办？因为现在小孩也基本离不开手机了，大人惯孩子也配手机。这样，你教他打榜，好不好？你让他加入我们的鸡血群。从小就培养成一个毛血棒，也是让他有对这个电子数据这个东西，首先他就产生兴趣。对，而且小的时候，我觉得特别开心的就是可以跟家里这些那个小朋友，我小的时候家里那些小朋友一块去放鞭炮，那个是我觉得最开心的，因为我那个我大爷有朋友可以送他，每年到了过年就会送他好多那个鞭炮。啊，送一批鞭炮，然后我就拿着这些鞭炮跟我这些小朋友出去放去，我就感觉好开心。那个时候觉得每年过年的时候我就是王，因为我有鞭炮啊，然后这些小朋友都要跟着我混呢，他们才能有资格放。有朋友炸井盖，就别千万别干这种蠢事儿啊！你没看好多就是现在有一些视频就是。有些小孩去放鞭炮，把那个鞭炮扔到井盖里，直接人飞出去了嘛？人飞出去了，所以这一定家里有孩子的，如果说是离那个井盖的远点，因为我不知道它综合原理是什么啊，就是像那个井盖啊，里边都是什么呢？里边都是那个下水道，下水道里走什么？就是走你家那个下水里的东西。它长时间呢在那儿捂的，它就会发酵，它会产生一种东西叫沼气。然后呢，沼气是易燃的，这个时候呢，你当时就是一个火苗进去，容易就飞起来了，所以朋友们，也就是一定要家里孩子有孩子看住了，就是离那个井盖都远一点，你得告诉家孩子离井盖远一点，因为什么？还有一种可能会掉进去。我小时候家里人就告诉我离井盖远一点，别走路别踩井盖，就是踩井盖的话容易就掉进去。
被黑暗吞噬了啊！因为小的时候特别喜欢提一个灯笼，那个时候有一种玻璃做的灯笼，我不知道你们小时候玩没玩过。然后那种玻璃用几片玻璃镶成一个灯笼，然后呢上面画的孙悟空啊、猪八戒啊，然后中间插一根蜡烛，然后把那个蜡烛点着了，提着那个灯笼到处走。啊，小的时候觉得那个灯笼好酷啊！那个是从底下拉起来，然后把蜡烛放下去，然后上面一提就拉上去了，就是那种的。不是冰灯，就是玻璃的那种的啊。有朋友说我炸过牛粪，你就小的时候就是点鞭炮去炸牛粪去了是吧？爽！我羡慕你有这样的经历。啊，就是我能想象那个画面，那种爆破感一定非常惊人。当然，这种事儿谁没干过呢？我当时不是炸牛粪，当时是那个时候都是旱厕嘛，啊，我炸过厕所，当然是里边没人的情况下啊，就是小孩就是莫名其妙就有点不懂事儿，往那个厕所里边扔鞭炮。当时都是旱厕，马路上那种的，我不知道你们干没干过这种事儿，我是干过啊。回家得挨揍吧？你个多鸡贼呀！就是，我怎么可能把鞭炮扔进去之后站着看？哦，再吃个虾仁儿什么玩意儿可不完了吗？啊，就是我扔完就跑啊，就是那可停止吧，没事儿啊。东北就是我小的时候玩的最多就是雪，就是一到冬天的时候，我就上那个山上，我们那边作呀，就是那个大山上啊，就是那种特别陡峭的山上。然后干嘛呢？山上都是雪嘛，然后有那种陡峭的坡，去找那个当时有那个编织袋子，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就装水泥的那个袋子，然后呢找一堆那种空袋子铺在，就是坐在屁股下面，然后呢上面抓着两个角，然后屁股底下是坐着嘛，从山坡往下冲，但那个还有技巧是什么呢？因为你第一遍冲的时候冲不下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第一遍没有轨道，你得先自己蹭一个轨道出来，哎，蹭一个轨道出来，然后再上来一趟，再往下滑啊，非常的就是刺激。小的时候都穿棉裤嘛，一般玩完之后回去棉花都露出来了，棉裤都磨的啊，回家我奶就骂我。然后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就是。熊孩子也不算熊孩子，因为那个时候就是我们家附近还有一道坡，那个坡的斜度大概有30度左右吧哈。然后呢，上面是住了2个平房，就是那种我不知道你们，当然你们都懂啊，就上面住了2个，在那个山坡上面住了两栋平房。那个平房呢，就是因为像在山上住的人呢，其实他没有什么下水设施，不像住楼房它有下水道，它一般都是什么呢？生活用水直接就顺着那个管就排到外边了。排到地上了，然后呢，我们那个山坡呢就会一直流水嘛。冬天那个坡那个有一条路就冻住了，就是因为因为它洗完菜的水呀、或者洗完脸的水一倒，那个就一条冰路。然后呢，我们怎么玩呢？拿着铁锹，然后也是坐在那个铁锹，你们都知道吧？坐在那个铁的那个部分，然后前面把手就坐，像把着像开车一样，然后从那个坡滑，也玩了好多年那个，每年到了冬天都玩这个项目啊。那个时候都还没有哈利波特呢，那个时候人就哈利波特骑着扫帚飞，摩登兄弟只能骑着铁锹滑。跟那个哈利波特骑扫帚是一个东西啊，但是我们骑的是铁锹。在微博，我叫摩登兄弟刘玉宁，下一次直播我带你研究。